为了庆祝双十国庆，南韩华侨界近日以篮球比赛和骑乘自行车等方式，借机让华侨们同欢，凝聚向心力。今年一共有七支队伍参加国庆杯篮球赛，侨胞们不分老少在场上挥汗比球技。驻韩代表石定表示，能在风雨中举办比赛，象征大家热情不灭。我想，这个是代表韩华在我们国家最艰辛的时候能够团结在一起，我再度谢谢各位。另外，在汉江河畔也举行了自行车的践行大会，侨胞们在凉风徐徐的天气下悠游河边。石定致辞指出，在攻克国家国泰民安之际，也将继续为华侨打拼做有力的后盾。由于政府推行新南向政策，日前返台述职时，他曾向蔡总统禀报，新南向政策的核心就是人才培育。在我们新南向政策中间最核心的工作就是人才的培育，多元文化人才、揽才、育才跟用才，这一点我已经跟他报告，将来韩语的人才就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核心。石定进一步表示，南韩是台湾第五大贸易伙伴，今年韩国民众前往台湾旅游的人数预估将超过85万人次，因此具有多元文化背景及有语言专长的韩华将拥有雄厚的竞争力。